上辈子，渣男老公在我们的婚礼上和他的白月光喝起了交杯酒，我表达不满后，白月光竟直接跳河自尽了。而我的渣男老公却在冷暴力我1年后，选择为他的白月光殉情。婆婆和小姑子则认为是我克死了渣男，不久后他们便将我活活打死。在睁眼我重生，回到了和渣男结婚的日子。我是不是回来的不是时候？乔之夏，你别扫兴，结个婚你还跑卫生所，大伙儿这才让秋秋出来图个热闹。这一次他依旧发了疯，果然所有人还是和上一世一样，指责他不懂事。我去死总行了吧？陈继东看着跑出去的王若秋，狠狠一把将乔之夏推开。乔之夏，要是秋秋这次因为你有个3长2短，我跟你没完。这次陈继东竟然没有选择留下继续参加婚礼，而是第一时间追了出去。显然他也重生了，这辈子你俩就锁死吧。乔之夏也跟着去找出王若秋，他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他俩早就勾搭成奸的丑事。这么多客人不招呼，你干什么去？就是家里还一堆事呢，一会儿不见我哥会死吗？乔之夏想到这对母女带给他的伤害，他走到母女俩坐的那一桌酒席旁，伸手就把桌子给掀翻了。乔之夏，你疯了？掀了桌子我们吃什么？吃屎吧！跟你儿子喝交杯酒拜堂的人又不是我，我是什么很贱的人吗？上赶着在你陈家做牛马？你家的客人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怎么跟自己婆婆说话的？得亏这会儿不是在旧社会，不然你这样的德行是要被婆家活活打袭的。没文化的东西，就是没教养。妈，我看他平时那副归顺样子都是装出来的，才进门就现了原形，让哥跟他离婚娶若秋姐。没错，我就是装的，有本事让陈继东马上跟我离啊！原来现在不是旧社会啊，我还以为你们陈家要一边娶妻一边纳妾呢。趁着新媳妇儿不在，就让儿子跟别人拜堂喝交杯酒。我只是病了，又不是死了。你们这么爱找人代替，怎么不找鸡找狗，偏要找王若秋？心里那点上不得台面的龌龊心思，真当我不知道？你们这是骗婚！陈继东结个婚还跑出去追那个王知青，他们不会是早有一腿了吧？8成是真的，早前还听说有人撞见2人在草垛堆里亲嘴呢。啥？那陈家干啥还要娶小乔？这不欺负人吗？就在陈家人忍无可忍要收拾乔之夏时，就听外面有人在喊王知青跳河了。这一喊，所有人都坐不住了，全都涌到了村头的河边看热闹。乔之夏到时，就看见陈继东正抱着王若秋留下的布鞋和遗书，哭得撕心裂肺。为什么重来一次还是要失去你？你这个杀人凶手，我要杀了你给秋秋陪葬！大队里几个人牢牢按住了他。陈继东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要这样恶心我？他跳河死了，是我推他下去的吗？你要我陪葬，你哪来的脸啊？你不该逼他去死。是我逼他去死的吗？难道不是你脚踏2只船，想要享其人之福，又没那个本事，只能委屈他做小，可他做婊子又想立牌坊，才以死相逼的吗？我真没想到你的嘴竟然这样毒。我只是描述事实，你觉得毒是因为你们2个太贱了？你既然这么爱王若秋，又为什么要来恶心我呀？乔之夏越说越火大，直接扑上去疯狂厮打这个人渣，直到有人带着村支书赶来，2人才被拉开。住手！你们聚集在河边干什么？乔之夏害死了王若秋，他该死！谁说王知青死了？我刚才好像还看见他往镇上去了。事关人命，村干部当即决定报公安找人。县汽车站招待所里，王若秋正和一个男人在床上躺着。谁啊？治安查房。等等，马上来！王若秋立刻朝床上的男人使起眼色，男人也飞快从窗户下去。东哥，我离开那村子时走的是小路，还遮得严严实实，他怎么会找过来的？太好了，秋。然而不等陈继东自我感动，就被身后的乔之夏踢开，接着冲上去，二话不说，先赏王若秋2个大耳巴子。我都走了，为什么还要追过来打我？你不是死了吗？怎么还活着？有本事你真死啊！偏要在河边留下跳河的线索炸死，你安的什么心？乔之夏想到自己上一世的惨死，冲上去就将他按在地上一顿输出。救命，好疼呀！陈继东急了，他大步上去，猛地将乔之夏推开，桌上的撞倒，正好掉在王若秋的脑袋上，炸开了。啊，我的脸！秋秋，你要不要紧？我不是故意的，全怪乔之夏，都是他害的。你瞪个屁呀！自己犯贱遭了报应，你怪我？我当初怎么会瞎了眼，看上你这么恶心的玩意儿？垃圾，人渣，
畜生！行令，别骂了，赶紧送医院。几人刚下楼，乔之夏追过去，就对着依偎在一起的两人大喊：陈继东，我先回去了，你跟王若秋偷情的事，等你们回去再处理。此时正是招待所办理入住的高峰期，偷情2个字一出来，所有人纷纷朝几人看了过来。乔之夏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赶紧滚！我怎么胡说了？今天是这位东方服装店的陈老板结婚的日子，他旁边那位王若秋同志以死相逼要名分，然后他就丢下新媳妇儿，2人跑招待所来了。请问各位大哥，你们谁结婚当天搂着媳妇儿以外的女人拜堂喝交杯酒的呀？现在虽然没有像前些年那样严打混乱的男女关系，但民风也没开化到完全自由的程度。2人眼看就要被唾沫星子淹死，埋着头灰溜溜的跑了。妹子，到底是怎么个事啊？我今天结婚，我男人却跟别人拜堂，他们不拿我当人啊！乔之夏每说一遍，陈继东和王若秋就会收获一片骂声。这边陈继东正带着王若秋在医院给烫伤的脸上药时，几名帽子叔叔就找了过来。王若秋，你涉嫌投毒，请配合我们调查。陈继东懵了，王若秋傻了，但是很快想到自己做过什么，又瞬间慌了。他刚敷上药，脸裹得像个粽子，就被带进了公安局。乔之夏首战告捷后，动身回村去了。只是刚到村口，脑子里就响起一阵欢快的机械声。恭喜宿主，您已成功绑定种田大富翁系统，种植作物越多，累计积分越高，就能获得越多系统奖励哦。已为宿主提供初级灵泉，可帮助初级作物快速生长，并提升作物品质哦。快去种田吧，加油，马卡巴卡！乔之夏不知所措时，就看见自己的识海里出现了一口碧绿的清泉，泉水清澈，隐隐透着一股淡淡的灵气。这就是灵泉。芝芝，不好了，你那爷爷听说你和陈家闹翻后，把你爸妈给教训了。渣男老公在我们的婚礼上和他的白月光喝起了交杯酒，我果断选择回娘家。刚到家门口，就听见里面传来不可思议的声音：等那赔钱货回来，我非打死他不可。结个婚都不消停，陈家多好的日子啊，他非要闹。我看陈家说的没错，他就是丧门星。爷爷，这又不是二妹的错，是陈家欺负人，您怎么帮外人说话？这里有你这赔钱货说话的份，带着你生的小赔钱货滚回你婆家去。爸，您就别逼芝芝了，她遇上那样的事，心里也不好受。男人在外头有爷女人怎么了？这说明那男人有能耐，你以为个个都像你那没出息的男人一样啊？窝窝囊囊，一辈子就守着你这生不出蛋来的母鸡。老母鸡，你今天生了几个蛋啊？既然说男人找女人是有本事，那当初我爷爷在苞米地拖张寡妇裤子的时候，你为什么要闹？难怪我爷爷只能一辈子刨地，原来是你断了他的前程，果然是个老赔钱货。乔老头子听到自己当年的糗事被重提，气得操起一旁的笤帚就往大儿子身上抽。这就是你养出来的赔钱货，还敢编排你老子的事？你今天不打死他，老子就打死你。你这话真有意思，拖张寡妇裤子的人是你，你自己老不要脸，为什么要打我爸？是看我爸好欺负吗？乔老大，你打不打？你不打，老子来打。芝芝，快给爷爷奶奶道个歉。他们不要脸，我为什么要道歉？现在都是新社会了，别搞旧社会伦理压迫那一套了，过时了。老头子一听，他也是够不着乔之夏，就转头就把气撒在了乔之夏姐姐的女儿身上。姐姐乔初冬立刻跑过去，将憋得满脸通红的女儿抱了起来。小赔钱货真恶心，还在冒鼻涕泡呢。乔之夏听到两人的嘲笑，二话不说上去就是每人一巴掌。你们两头猪笑什么？养猪10几年都能出栏换钱了，你们还在吃老本，到底谁是赔钱货？好你个赔钱货扫把星，竟敢打我们金宝银宝，你要死啊！乔之夏，难怪陈家不要你了，你简直就是个疯狗，敢打我儿子，我打死你！爸妈，芝芝她不是故意的，你们别跟她计较。滚开！你这没种的废物！老子怎么生了你这么个窝囊废？早知道你这么没用，老子当初就该把你扔尿壶里淹死。你们是怎么有脸嫌弃我爸没用的？这些年家里的开销不都是靠我爸做木匠，我妈种地在支撑吗？乔老三两口子除了生了2个儿子，还有什么用？他们好吃懒做，锄过1亩地吗？油瓶倒了都不会扶的懒鬼。他们为我们乔家传宗接代，就是最大的功劳。不像你爸妈养了你们2个赔钱货，正在多都是没根的绝户，他们当牛做马都是该的。就是，以后还不是要指望我们金宝银宝养老，让他们挣点钱养家糊口，那是瞧得起他们。既然你们觉得我们家都是赔钱货和没用的窝囊废，那就分家吧。
以后各过各的，我的爸妈我自己会养老送终，不劳烦你们的金银疙瘩了。同样的，你们也别指望吃我们的绝户。想要甩掉我们单过，做梦！只要老子还活着，就别想分家这事。老大，听说西山煤厂那边在招临时工，干得好1个月能挣大100呢。你就先别接木工了，干脆去采煤。爸，您不能去煤矿，矿里都是拿命换钱，很危险的。别人都能去矿里挣钱，他干啥不能去？那钱那么好挣，您和三叔都一起去啊？凭什么就让我爸一个去？你们是没手还是没胆，还是纯粹犯懒？你一个嫁出去的外人，总在娘家搅和像啥样？赶紧滚！谁说我嫁出去了？我跟陈继东还没扯正呢，我不嫁他了。这没扯正也不能就这样跟陈家离婚啊，必须要他们赔钱，不然你不是让那小子白睡了吗？再嫁可就不值钱了。乔老三，你以为人人都是你这样的畜生，脑子里就剩吃喝拉撒睡这点破事了？你这么想挣钱，带上你媳妇儿一起去挣啊！乔治夏，你怎么跟我说话的？我是你三叔。滚！你也配？一家子奸懒馋滑的蠢猪，少来沾边。晚上，乔治夏抓了一把妈妈留下的萝卜籽，悄悄来到了屋子后面的地里。他将萝卜种子撒了下去，然后用灵泉水进行浇灌。没过一会，就长出了7、8斤的大萝卜，而且这萝卜似乎散发出了一股淡淡的清香。洗掉表面的泥巴后，他咬了一口，仅在入口的瞬间，一股神奇的清甜就溢满了他的口腔，让他感觉神清气爽。这种萝卜生吃不仅不辣口，还像吃水果一样脆甜清爽，简直就是不可多得的宝贝啊！检测到收获的农作物已经为您开放初级储存空间，目前可储存10吨作物，空间内的作物会永久新鲜。他立刻用意识将大约1000斤萝卜收进了空间仓库。检测到种植初级作物白萝卜1200斤，宿主积分加120，体力值加1.2。第二天，乔治夏来到了县城最大的国营厂区附近，摆了个地摊。都来看一看，尝一尝景阳田萝卜，强身健体赛人参，不好吃不要钱。一通吆喝后，就围过来了一群大爷大妈。丫头，你这萝卜怎么卖？阿姨，5毛1斤。啥？你没搞错吧？这市场里头，供销社里都才3分钱1斤，你这都快赶上猪肉价了。就是啊，这么贵的萝卜，谁买啊？叔叔阿姨都别急着走，我这可不是普通的白萝卜，你们先尝尝看，吃了再说值不值。这真是萝卜嘛，又脆又甜，一点也不辣口。我这景阳田萝卜不仅好吃，还能改善头痛心慌的毛病，比人参好用，又比人参实惠。给我来1根。那我也来买1根。重生80年代，我靠着灵泉水种出来的白萝卜，以高出市场价10倍不止的价格赚得盆满钵满。就在回去的路上，遇见了来给白莲花求情的渣男前夫。你的心上人今天死了没？怎么有空来这穷地方？不怕脏了大老板的皮鞋？乔治夏，你回来的正好，马上跟我去县公安局给秋秋签个谅解书。你说签就签啊？感情被下毒的不是你是吧？秋秋只是一时糊涂，而且他下的就是受用泻药而已，根本不会死人。你不是也没事吗？就看在我的面子上。打住！首先，你在我这里早已经没有任何脸面和地位了。其次，既然你觉得受用泻药不致命，那我出钱给你买1瓶，你拌饭吃。要是吃了没事，我立马签谅解书，怎么样？乔治夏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亏我一直觉得你善良乐观，现在看来你真是小肚鸡肠。我只承认以前眼神不好，竟把垃圾当快宝。好在现在我清醒了，你这些话已经伤不了我了。你结婚的事，就算是我对不起你，但感情不能勉强。秋秋为了我留在了农村，还耽误了高考，我不能再辜负她。我现在才看清，我真心喜欢的是秋秋，我要娶的人也只会是秋秋。我只是拿你当妹妹，这就当是我欠你的，我们扯平了。陈继东，我17岁陪你下海打拼，把你从农村送进了城。20岁你告诉我你要娶别人，还是在我们的婚宴后才说？你早干什么去了？你们那么相爱，还早就滚在一起了，为什么又要招惹我呢？是看我能帮你家挣钱吧？你们一家真是又坏又贱。陈继东一时无言以对。他当初的确早就跟王若秋把该做的不该做的都做了。他舍不得乔治夏的原因，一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情分，再就是他在做生意方面的天赋。你跟我家东子一起做生意，东子每月都给了你30块的工资，你还有啥不满意的？你跟我哥还没扯正呢，该不会还想分我家的钱吧？想得真美。乔治夏不理睬那对母女，只转头对陈继东道：想要我签谅解书也不是不行，我有2个条件。你说？第一，我要800块的精神名誉补偿。第二，你写1封道歉信，去村口当众向我道歉，并让村支书作证，说清楚我们的婚事不作数。不行，道歉就算了，你凭什么要我家的钱？随你们给不给，
不给就让王若秋在局里蹲着呗，我又不急。我给，明天我就去取钱。别忘了给我道歉。第二天，陈继东在村头说明了一切，并当着村支书的面将800块给了乔之夏。就当是我对不起你，虽然是做不了夫妻，我们还可以做朋友。滚！乔之夏手里的800块还没捂热，收到消息的乔家老两口和乔老三一家就闻着味儿来了。那赔钱货手里的钱呢？拿出来由我保管。那钱是芝芝的，她以后还要成家，不能上交。说你妈的狗屁呢！没分家就是老子的钱，她一个赔钱货嫁人不拿彩礼回来，还想带娘家的钱走，做梦！乔之夏听到动静进去时，就看见妈妈被打得一脸血，缩在一旁被那个老东西各种辱骂。乔之夏气得当场暴走，拿着一把砍柴刀就冲了进去。都活够了是吧？活够了，今天我们一起洗。芝芝啊，你别乱来，快把刀放下。妈妈吓懵了，生怕女儿真为了她杀人。乔之夏自然不会傻到为了这2个老东西去犯法，但他今天必须要给这些贪得无厌的家伙一次深刻的教训。他挥舞着砍刀在屋子里一顿乱砍，所到之处皆是一片狼藉，桌子椅子、茶壶油灯、锅碗瓢盆全被他砍得支离破碎。妈妈，赔钱货姑姑他疯了！哎呦，这天杀的败家子赔钱货，这是要我老婆子的命哦！对，我就是要你的命！老太太见状也不撒泼了，撒腿就跑。跑什么？别跑啊！从今天起，谁敢惦记我的钱，我就敢要他的命。等乔兴国赶回来时，他们已经全跑没影了。乔兴国从媳妇儿那里听说了事情的经过，看着受伤的媳妇儿，是既愧疚又无奈。爸妈，你们愿意跟我一起分出去过吗？你以后和你姐一样嫁了人，我跟你妈还是得指望你金宝、银宝2个弟弟分出去了。虽然现在还能干得动，再过些年怎么办呢？爸妈，我这辈子可以不嫁人，我给你们养老送终。乔兴国还是被霸道的老两口逼着去了矿山做工，而他们的小儿子则继续在家里等着衣来伸手饭来张口。乔之夏并没急着阻拦，因为他正好需要一个让爸妈彻底清醒的契机。隔天早上，他挎着鼓鼓囊囊的布包要去镇上信用社存钱，身后突然冲上来一个高大的抓起他的挎包就跑没影了。抢劫呀！乔之夏愣愣看着男人消失的方向，脸上的慌张早已荡然无存。鱼儿上钩了。这边男人打开包一看，里面全是揉成一团的报纸。他不敢相信，又把手伸进了包里一掏，然而下一秒手指竟被老鼠夹死死咬住。他妈的，被耍了！我只是略施小计，就让这条鱼儿上钩了。接上集。我们是荣安县公安局的办案民警，我们有件案子需要你们协助调查。乔之夏报案了，他坚称抢自己钱的人往矿区跑了，很可能就是矿区的人，所以公安带他来亲自指认。副矿长从调度室跑出来，组织矿工们先接受调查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他来回看了几遍都没有找到他要找的人。因为今天正好是上辈子矿井发生事故的那天，他只需要拖延30分钟就能拯救几十个家庭。副矿长表示不能再耽误时间了，不然今天的生产任务都没法完成。乔之夏这时却撒起泼来，说什么也不允许他们就这样解散。就在这时，幸亏咱们被这女同志绊住了，不然这会儿就该被活埋了。妈呀，差点就下去捡太奶了。乔之夏这时却表示，他被这么一下，突然想起那抢劫犯的重要特征了。就是他耳朵后面有个痦子，而且我装钱的布包里放了个老鼠夹子，他的手指还受伤了。男人名叫二狗，他被公安当场抓获，在得知自己可能要坐牢时，他慌了，果断将背后主谋陈琳琳供了出来。乔兴国也因为坍塌事故心有余悸，所以决定还是回去做他的木工。只是还没走出矿区，他就两眼一黑晕了过去。乔兴国被公安帮忙送去了县城医院，虽然将人救了过来，但是需要去市医院做检查。乔之夏将爸爸暂时安顿在县医院后，先回了趟乔家。到家的时候，一圈人正吃吃喝喝，唯独少了妈妈李爱珍。赶紧吃，那个不下蛋的母鸡不配吃这么好的东西。吃，赶紧吃！我爸都出事了，你们还吃得下去？吃了这顿，下顿就去地下吃吧。你这赔钱货又在发啥疯？芝芝，你说什么？你爸怎么了？乔之夏当着全家人的面紧张地说，乔兴国在矿区出了事，需要去市里做检查。他让家里管钱的老头子把钱拿出来，他要给乔兴国交医药费。在矿上出的事就该矿区负责，我们凭啥出钱？爸爸是自己生了重病，和人家矿区有什么关系？你们赶紧拿钱出来，要是耽误了，爸爸可能会死的。爸，您手里的钱大多都是兴国挣回来的，您不能不管他死活啊。兴国也是您的儿子啊。
你个不下蛋的母鸡，少多话！啥叫是他乔兴国挣的钱？我一把屎一把尿把他拉扯大，他不该给钱吗？你手里不是有陈家给的800块吗？先给你爸治去，我手里的钱不能动。这么大一家子要吃何能？我的钱让陈家人抢了，你们不救我爸，以后看谁供养你们！你这丧门星赔钱货，早让你把钱交出来，你非不肯，被抢了是你活该，废物东西！爷爷还要给我们买自行车，哪有钱给那个绝后的废物浪费？你们都从我家滚出去！你们这群丧良心的，你们！妈，我们先借钱送爸爸去市医院要紧。这是他分家的第一步，接下来不出意外的话，这群吸血鬼就该主动要分家了。乔之夏带着爸妈一起去了市医院做检查。上辈子他们这个时候应该就已经生了病，所以后面在我出事后才加剧恶化，不到几年就去世了。经过一番检查，乔兴国因为长时间过度劳累被确诊了心脏病，医生嘱咐需要卧床静养观察，且不能再从事重劳力。而李爱珍长期饮食不规律，查出了非常严重的胃病和腰肌劳损。乔之夏捏着厚厚一叠检查单子，看着为了这个家掏空了身体的父母，想到那些吸血鬼的嘴脸就火大。我们没事，医生都是骗人的。他不做活，还要在家白吃白喝等人伺候，可真会享受。大伯怎么不直接死了？要是死在矿区还能给我们换一笔钱，真是没用的窝囊玩意儿。你个狗崽子死了，我爸也不会死，看不惯也得伺候着，谁让我们是一家人呢？就是拖也要拖死你们！幸亏上回你们没同意分家，不然我们可亏大了。爸，您真的相信他们这样的人能给你养老吗？爸，以后听我的。第二天，渣男前夫和绿茶就为了陈玲玲的事找了过来。乔之夏，我知道你恨我选了秋秋，所以心存怨恨，但你有什么不满只管冲我来，为什么要拿我妹妹出气？芝芝，我和东哥的事伤害了你是我的错，可是你不该迁怒玲玲啊，你这样做只会和东哥越走越远的。你们到底在狗叫些什么？我报复陈玲玲，是我指使她让人来抢夺我的钱的，还是公安局是我开的？我想抓就抓，想放就放。你们说话之前能不能过过脑子？他犯法了，是法律要管束他。你们不是高文化吗？难道你们就只学了怎么发骚，怎么发情？乔之夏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我现在才知道你这么粗俗，我和秋秋是真爱，你这种人根本不懂。怎么只准你们犯贱，不准我描述事实？你们在槽垛子里打滚的时候没结婚吧？不是一个发了骚，一个发了情。你们的爱情在我眼里跟村口大黄狗和大黑狗连在一起，分不开是一回事。别给自己镶金边，更别侮辱爱情。乔之夏，你可以羞辱我，但不能侮辱秋秋，给他道歉。道尼玛，要道让尼玛来道。尼玛生了你这个孽障，又不好好管教，他最应该道歉。陈继东气急，全然忘了过来找乔之夏的目的，抬起巴掌就要还手时，却被一旁的王若秋抱住。芝芝，你有什么怨气只管冲我来，不要打东哥，东哥是男人，你这样当众扇他巴掌，多伤他男人的自尊呀。你说的对，他是男人，你是贱人，你最该打。既然你都提出要求了，我要是不成全你，倒显得我不够意思了。陈继东反应过来要拦，却没能如愿。就在这时，听到动静的乔兴国夫妇赶了出来。陈继东不想闹得太难看，终于说明了来意。原来陈玲玲因为唆使他人抢夺财物，触犯了法律，将会被按照抢夺罪定罪，很有可能会被判刑。现在想要减轻量刑，除非乔之夏松口说他并没有任何财产损失。陈继东承诺，只要他答应，他愿意补偿他2000块。乔之夏听后直接拒绝了，陈玲玲必须为他的恶毒买单。很快，陈玲玲的判决就下来了，她不仅要赔偿乔之夏800块的损失，还要面临6个月的牢狱之灾以及罚金。上集说到，我把唆使人抢我钱的小姑子送进去后，我便开始了分家计划第2步。他们不喊我吃饭没关系，我可以自己去，只要饭菜一上桌就先端为敬。他们骂人我唱歌，他们发火我抄家伙，鸡飞狗跳的日子在摔摔打打中过了不到半个月，那家人就受不了了。分家，马上把那家子光吃不赚的赔钱玩意儿分出去。隔天一早，乔老太太就去找来陈支书。乔家要分家，需要陈支书和村里资格最老的老人做见证人。乔老头让村支书动笔，将那3间草皮房分给乔兴国一家。老两口就跟着小儿子一起生活，往后除了生大病和死后丧葬费要兄弟平摊外，其他时候不需要乔兴国管。同样的，乔兴国2口子生病的治疗费他们也不会出，以后就是2家人。与此同时，乔老太太用一匹大铁锅、4个破窑碗扔在了乔之夏面前。乔老三2口子紧跟着抱出了2卷铺盖，都是3人之前睡的。钱1毛没有。既然你们不同意分钱也行，麻烦陈支书在分家协议上写一笔，
今天我们不要他们钱，往后他们也别惦记我们的钱就行。七，你们还能有钱吗？看病都不够了吧？钱或钱。爸，您这样分，要我们怎么活啊？你们这些年就生了2个赔钱货，能讨口吃的就不错了。我自然要多为老乔家的根考虑，肯定不能苦了我的2个大孙子。老乔大哥，你这样是不是心太偏了？兴国也是你儿子，你给这点东西，他们一家子咋好安家？他们3个人省着点就过去了，我们6口人吃饭那能一样？就这样分吧。陈支书和牛大爷以及各位乡亲，今天在这里做个见证。从今往后，我和爸妈正式和爷爷奶奶分家，往后各奔前程，无怨无悔。一家人来到距离那一家子3里地外的小屋前，屋前的院子里全是杂草。你们娘俩要跟着我受罪了。爸，只要我们一家人在一起，不用再受人剥削，就会越来越好的。好，我们把房子先收拾出来。乔之夏趁机跑了趟镇供销社，分了家什么都没有。他买了一些是食物，接着又去买了一些生活必需品。到家时，夫妻俩已经把小家石头出来了。爸妈，会越来越好的。会好的。凌晨，村里的公鸡刚打鸣时，他便轻手轻脚起了床。昨天他便跟爸妈说过，他早上要去一趟县城，他准备在县城和人合伙做生意。到县城时，天才刚刚放亮。他这次仍旧在上次摆摊的位置摆了地摊，准备先弄500斤试试。哎呀，小姑娘，你咋这么久才来啊？我家孙子本来从来不吃萝卜的，但是上次吃了一口你这萝卜粉，就一直嚷着还要吃，我都盼好久了。也不知道是不是凑巧，我家老伴之前一直上火牙痛，吃了好些药都不见效，但是自从接连吃了2天你家这景阳萝卜后，他的牙疼劲就好了。就是这10来天没吃，又疼上了。这萝卜是不是真的这样厉害？该不会有什么问题吧？有啥问题？我儿子是农业研究院的，他起初也怀疑过这种萝卜有猫腻，所以切了一片去专门做了研究，结果发现这景阳甜萝卜不仅吃了没害，而且里头的营养成分比普通白萝卜高出10倍，多吃对健康有益着呢。乔之夏听后，先是内心震惊，随即又尴尬的笑了笑，他都不知道他这白萝卜这样厉害。给我称2个，我也2个，我这次要4个，我买去送人，给我8个。短短2个小时，乔之夏连带空间里的5000斤白萝卜就全被抢购一空了。他收起摊子，还是像上回那样，给旁边饭店送2个萝卜，再给点摊位费。刚到柜台前，身后就响起熟悉到令他作呕的声音：“芝芝，你也来这里吃饭吗？听说你们刚分家了，这家饭店的菜可不便宜，你手里那几百块还是要省着点花，毕竟东哥可不能再养着你了。”哟，这不是假装跳河要死要活的王知青吗？还活着呢，可惜脸烂了，这是遭报应了吧？王若秋眼底的得意瞬间被愠怒取代，但这时饭店老板却走了过来。小乔，你今天的菜这么快又卖完了？是的，苏老板，我又给你留了2个。芝芝，原来你是来卖菜的呀，我就说你怎么可能舍得花钱下馆子，毕竟你向来节俭惯了的。我卖菜怎么了？那也比你卖身高贵。王若秋难堪地扫了眼店里朝他投来的鄙夷目光，奋力将乔之夏拉到了门外。乔之夏，你就是嫉妒我吧？东哥选了我，你都自己送上门了，他都不要你，你一定很生气吧？是挺生气的，气自己当初瞎了眼，竟把2坨屎看成了人，现在多看你们一眼，我都想吐。你知道他为什么选我吗？因为我高贵，而你太廉价了。你陪他在外打拼4年，他每月就给你几10块的工资，一件礼物都没有给你送过吧？可你知道吗？你陪他一起挣的钱，他都大把花在了我身上，我的衣裳、我的鞋子和口红都是他买的，他还陪我吃西餐、看电影，他舍得为你花1分钱吗？男人的钱在哪里，爱就在哪里呀。说完了吗？你还敢打我？当了婊子还要出来嘚瑟，我不打你打谁？又一丽华前来炫耀挑衅，我反手就是一个大嘴巴子。你知道为什么东哥总推迟跟你领证吗？因为他在我的床上累得爬不起来啊！你催一次，我们就翻云覆雨一次，所以你这个没人要的贱蹄子，你凭什么打我？你在我面前犯贱一次，我就教训你1次。你还不知道吧？东哥马上就要陪我去京市治脸了，等我们回来以后就结婚，到时候我们会请你来见证我们的幸福的。那就先恭喜了，2坨屎就应该凑一起，你们可千万不要祸害别人。王若秋听后，陡然往后面的饭店里扫了一眼，然后突然笑着往后退了一步，直直从脸下去。秋秋，乔之夏，你已经把秋秋的脸害成了这样，还怎么敢推秋秋的？你真是恶毒！乔之夏不说话，而是趁他转身跑向王若秋时，抬腿一脚踹上他的大腚，将人给蹬了下去。滚吧你！乔之夏，你给我等着！我会等着的，等某些人的报应。
乔之夏准备离开时，饭店苏老板忽然叫住他：“小乔，你卖的这萝卜味道不错，我家厨子专门用它研究了一道新菜，尝过的人都赞不绝口。你以后每隔1天给我送30斤来吧。”好啊，苏老板，用了我的菜，您的生意一定会越来越红火。回去之前，他先去了一趟种子站，他的灵泉可以浇灌的初级蔬菜还有很多。他挑了几包大白菜和生菜以及番茄的种子，先回去种种看。晚上睡觉前，乔之夏当着爸爸的面数了1000块钱出来，交给了妈妈。夫妻俩看着这么多钱，一时傻了眼，好一阵才反应过来。芝芝，你是哪来这么多钱啊？爸妈，你们放心吧，这钱是我和人合作做生意的合作款。啥？你们做啥生意？乔之夏早就想好了说辞，虽然不能暴露灵泉和系统，但总得把钱的来路解释清楚。爸妈，我告诉你们的事，你们可千万不能说出去，不然我就要赔钱了。是啥事啊？我之前在外面认识了一个搞研究的朋友，他研究了一款特殊的肥料，可以促进粮食生长，还能增加营养成分。他把这个肥料配方给了我，让我跟他合作，我答应了。你是说让我们用他给的肥料种菜，挣的钱给他分成？是的，明天开始我就去咱们田里下种子了，田里的事你们交给我就行了。当天夜里，他就从窗户翻出去，找了块隐蔽的荒地，撒了一把番茄种子，用灵泉浇灌后，等着看效果。这次和之前的白萝卜差不多，番茄很快就生根发芽、长叶开花了。从发芽到结果，再到熟透，不过短短30分钟。他赶紧将成熟的番茄收进了空间，刚摘完就惊喜地发现，居然又有新的一批，很快成熟了。他连续采摘了几次，番茄植株才枯萎。直到全部收完，他才拿起一个番茄，用手电筒仔细观察了起来。他发现这番茄个大圆润且饱满，一个大约就有2斤，且和白萝卜一样。咬了一口，皮薄到可以忽略，醇厚浓郁的果香伴随清冽酸甜的番茄汁，瞬间溢满口腔。接下来的几个小时，他熬夜种了3000斤番茄、1000斤生菜和3000斤白萝卜。他要用这些菜去市里试一试水。要把生意做大，就不能一直偷偷摸摸、小打小闹。既然决定要光明正大的种田，就不能让作物成长得过快，不然一定会引人注意。看来稀释灵泉水是可行性最大的。隔天，他找到陈支书，掏出15块一颗，让他帮忙找5个人把他家的几亩田翻出来。陈支书知道他家的情况，他身为村干部，有义务帮助有困难的家庭，所以当即应下了。处理好田里的事，他又去了一趟市里。他对市区并不是太熟悉，所以花了半天的时间考察他摆摊的地点。最后选了2个位置，凌晨就在市里最大的蔬果早市，下午就去饭店密集的小吃街上。他这次出摊前专门做好了一个牌子，上面写着景阳蔬菜，先尝后买。天还没大亮，他就离开招待所，将空间里的菜提前装满了租来的大3轮。他的菜刚摆出来，那出色的卖相很快就吸引了一大群买菜的人。这粉番茄怎么卖？1块1斤。什么？市场里面的菜摊都只卖1毛5，你这也太贵了。无疑，乔之夏的定价也吓跑不少人。但是同样的，因为价格高品相加，也吸引来了更多人看热闹。乔之夏开始给围过来的人一一发放试吃品，凡是品尝过的人，无一不露出了惊艳的表情。吃了几10年的菜，还没尝过味道这么重的。是啊，口味是真的好，难怪卖这么贵。能不能便宜点？你这一个番茄都得2斤了，2块钱买一个番茄，我回去交不了差啊。大哥，2块钱买一个普通的番茄自然不值得，但是我这个番茄可是美容果，里面的维生素价值高着呢。嫂子吃了保准气色绝佳。是不是真的？真的假的尝过不就知道了。2块钱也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。但好在有了第1个顾客后，第2个、第3个就接连出现了。我要2个番茄，我要2斤生菜，给我来个大萝卜。都不要急，一个一个来。重生80，我靠卖灵泉水种出来的蔬菜收钱收到了手软。就在收摊回家的路上，碰上了村里的黄媒婆。可算找着你了，我刚去你爷奶那里才知道你们分家了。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好消息？隔壁黄岩村村长的儿子你知道不？他看上你好久了。早前你不是跟陈家那小子在一块吗？现在分开了，不正好重新选？我现在不想考虑这些。傻闺女，你都20了，咱们村好些跟你一样年纪的女娃子孩子都会跑了，你再不抓紧，往后想找个好人家可不容易。无所谓，我真不想嫁人。你放心，那家的小伙子不介意你跟过陈继东，还愿意出80块彩礼呢。这样好的喜事你错过了上哪儿找去啊？你跟乔家2个老家伙说了？
这是喜事儿，有啥不能说的？乔之夏听后气得够呛，赶忙往家跑去。刚到家门前的小路，果然就见乔家老两口站在家门口，对着爸妈指手画脚。这女娃子养得越久越赔钱，她还不趁着这个时候嫁出去，还想干啥？再晚几年生不了娃，就彻底成了没人要的废人，到时候有你们后悔的。是啊，兴国，你就听你爸的，赶紧让那赔钱货嫁出去，也好趁机收一笔彩礼。黄媒婆介绍的那家家底不错，人家有钱。芝芝她说过了，暂时不考虑这个事。她说不考虑，你们当爹妈的就不考虑了。别人都不嫌弃她是个被人搞过的破鞋了，还愿意出彩礼，你们还不抓住机会，真要砸在手里当一辈子赔钱货才算完。爸，你可以不拿我当人，但你不能侮辱我们芝芝。芝芝从小到大没有沾过你半点光，你没有资格侮辱她。还不等乔之夏走近，妈妈李爱珍也回去拿出扫帚，在两个老家伙面前挥舞起来。滚！我们家不欢迎你们，我们家芝芝的事不用你们瞎操心。两个老家伙第一次被这两口子无情驱赶，虽然气不过，却还是骂骂咧咧的走了。两口子见到乔之夏回来，脸色不约而同的柔和下来。三人都默契的没有提那些晦气的人。芝芝，吃过午饭了吗？锅里给你温着饭呢。快去洗个手，爸给你把饭菜端出来。明天是答应去县城给苏老板送萝卜的日子，他正好再带几样其他菜过去卖。爸妈，你们明天陪我一起去县城，给我帮忙吧。帮忙做啥？去了就知道了，今晚好好休息。入夜还是按照老计划，他又溜去后山下的荒地种菜。这次种了1000斤萝卜，2000斤番茄，还有1000斤生菜。第二天，一家人一起去了乔之夏早前卖菜的地方摆摊。由于乔之夏已经来了好几次，这附近的人都已经跟他混了个脸熟，一见是他的菜就围了上来。哎呀，这次不光有萝卜，还有生菜和番茄了。老规矩，先尝后买。番茄怎么卖？景阳水果番茄1块1斤。啥？番茄2毛1斤都无人问津，1块1斤，谁会买啊？这丫头是不是弄错了？一个30出头的知识妇女刚尝了一口，眼睛就惊喜地眯了起来。这也太好吃了，给我称4个。我也来2个。给我称2根萝卜。我也要买萝卜。爸妈别发呆，快帮忙称菜。这次有爸妈的帮忙，他轻松多了。3个小时后，所有的菜都被抢空，却还是有老顾客因为来晚了没有买到。你们这景阳菜要是能在县城有家门店就好了。在县城设立专门售卖景阳菜的门店。他去给苏老板送萝卜时，又送了他番茄和生菜。小乔啊，我问你个事儿呗。苏老板把他单独请进了包间，还亲自给他倒了杯茶。苏老板，你有话直说就是，不用这么客气的。我就是想问你，这菜有多大的产量，能不能保证长期供应啊？我以后每天都需要，你方不方便天天送？能不能优先供应给我？苏老板放心，我的菜虽然目前产量有限，但是不会断供。小乔，我有个老表也是在市场做蔬菜生意，你在县城也没个店铺，要不你把你的景阳菜送去他店里卖，就搞个那啥代销权给他怎么样？代销权？是啊，这小县城你专开一家店卖菜也不划算，还不如让人代销，你给他按销量支付佣金就行。我考虑考虑，不知道苏老板，你老表的店在哪里？嘿嘿，你这是答应了？那你等等，我让他马上过来带你去店里看看。乔之夏带着爸妈一起去了赵老板的蔬菜店。只要把景阳菜在荣安县城的代销权给我，我会单独腾出位置陈列你的产品，还会重新定制招牌，另外支付一笔3000元的保证金。那行，我找时间把代销合同理出来，我们再详谈。赵老板就尽快把位置腾出来。好好好，我马上就让人干。接着，乔之夏带着爸妈去了百货大厦，他要给他们买2套新棉衣过冬。从他记事起，爸爸就一直在捡三叔的旧衣服穿，妈妈在捡姑姑和三婶的。爸妈，今天看上哪件买哪件，我付钱。夫妻俩都节省惯了，拘谨地拉着乔之夏就要出去。爸妈，你们不用给我省钱，我们刚才就挣了3000块呢。你说那一车菜挣了多少钱？3000啊！乔兴国夫妇知道收了不少钱，却没料到有这么多，3000块，他们得不吃不喝干4、5年。嘘，小点声，买衣服去。乔之夏带着爸妈去一人挑了2身冬衣，还给他们一人买了一双皮鞋。一家3口回到景阳村时，村头老树下正围坐着一圈村民。这不是乔老大和乔大媳妇儿吗？这是进城去了。是的，进城办了点事儿。这是买了些啥啊？可不少呢哈。我们哪有钱买啥，就是些别人不要的旧衣裳，我们给捡回来了。
你们先吃着，我们得回去了，家里还冷锅冷灶呢。李爱珍不愿和姓陈的多说，拉着乔之夏加快脚步走了。呸！得意啥呢？不就进了趟城，生不出儿子的绝户还嘚瑟上了？人家没儿子咋了？人家闺女干那事多挣钱啊！那是啥事？就是你晚上跟你男人在床上干的那事儿呗。他就厉害了，他干那事是要收钱的。这乔家丫头长得也不差，怎么就干上那种营生了呢？这你们就不知道了吧？长得好才能卖得出去啊！这乔老大两口子真是糊涂，好好的闺女到了年纪不嫁人，非要出去干那种事，真是伤风败俗。呵，乔老大这才叫聪明，嫁人嫁得再好也只能卖一次，他女儿干这个可以卖无数回，他们数钱都数不过来。天哪，难怪你们老陈家不要他。可不是嘛，我那侄儿就是无意中抓到他在外头干那不要脸的事，所以才决定不要他了的。我们还以为真是陈继东跟那王知青好上了，所以才毁了婚事，原来是乔家丫头是破鞋啊！呸！真是个烂货，亏我家男人前几天还去帮他翻地，就说咋那大方，一天就给了15，原来是脏钱啊！上集说到，这群八婆在村口大肆造谣后，隔天我找到陈支书，让他帮忙请几个人摘菜，仍然是15一天。哪曾想在这群八婆的宣传下，村民都认为我在外面挣了脏钱，都不愿意帮忙。一群蠢蛋，有钱都不会挣。好在最后还是来了几个平时和爸妈关系不错的村民。乔之夏把菜苗送去田里时，就见好些人围在他家田边看热闹。乔老大真是疯了，由着这赔钱货乱搞，这田里本来就长不出啥好货来，还花几十块钱请工，只怕工钱都挣不回来。不是说乔老大是心脏病吗？我看咋像是脑子有病。三婶，你该庆幸我爸是个傻子，不然会任由你们欺负，把地产田分给我们吗？做人不要得了便宜还卖乖，那是会遭报应的。乔之夏当着看热闹的人的面，给帮忙摘菜的每个人发了工钱。哎呦，真给这么多啊？应该的。小乔是不是找到啥挣钱的路子了？下次再有这好货，可别忘了再叫上我们啊！那是一定的，一会儿记得去我家吃饭。今天让我妈炖了五花肉。好嘞。把家里的菜田交给爸妈看管后，他便出发去了县城。今天是和赵老板签代销协议的日子。协议约定，他们每帮他卖出10斤蔬菜，就能分得5毛钱。按照他以往每次数千斤的销量来算，代销点每天的佣金收益就有上百块。代销协议暂时签了1年。离开县城后，他直接去了市里，准备找他的直营铺面。他选择了农贸市场附近的一间大约100平的店面。乔之夏找到负责人商谈了一番，虽然租金并不算贵，但是需要国营单位的介绍信才能租。他回去的路上正在发愁接介绍信呢，就听前面响起汽车喇叭的声音。这不是小乔同志吗？杨副矿长，真巧。杨副矿长上次就承诺过，有事需要帮忙就找他。介绍信这不就有了？几天后，他带齐了所需证件，重新找到负责人，最后以每年300元的租金签下了5年的合同。店铺的事解决后，他又顺便去县里看看陈家的服装店经营的怎么样了。走近后，找隔壁的老板娘一打听才知道，陈继东已经把这家店给卖掉了。小乔，你不是跟陈老板结婚去了吗？怎么会不知道他卖了店的事？我上回怎么见他带着另外一个女人过来了？两人看着关系很亲密的样子，你这个老板娘可要多留几个心眼啊！男人有了钱就是会变坏的。乔之夏丝毫没有要遮掩的意思，直接就把自己和陈继东还有王若秋3人的事说了。附近的几个老板都围了过来看热闹。难怪最近陈老板的店铺门口都是指指点点的人看热闹，进去挑衣服的却没几个。那个陈继东真是缺大德了，小乔多能干的姑娘啊！有他在的时候，这服装街上有几家的生意能越过他去？就是有些男人就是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他找的那狐狸精我见过，长得就那样，还一副娇滴滴的样子，真他妈膈应。非常感谢各位哥姐们的同情，我现在不卖衣服改卖菜了，平安街就有我的菜，有需要的过去问景阳菜。接着他又顺道去了陈家最大的那家店铺，他还站在街对面，就看见了钱婆婆站在店门前伸长脖子东张西望，显然是生意不容乐观啊。看着他们这副衰样，他就放心了。转身正要离开时，却迎面撞见一个熟人。小乔，你来了。我进城买点东西，顺便过来转转，马上就走了。哎，是我家东子不是个东西，他对不起你。没事，陈叔，都过去了，我先走了，你跟婶子忙去吧。不是买菜去了吗？怎么空手回来了？你不知道今天东子和秋秋要回来了吗？不买了，你自己买去。不是，你摆脸色给谁看呢？我等东子回来就搬回老家去住了，你就继续留下跟他们搅和吧。好好的一个儿媳妇非不要，要捡个城里的娇小姐当宝。
这个家早晚都要被你们折腾散。我就知道你的心向着那姓乔的，他哪一点比得上秋秋？要文化没文化，要家底没家底。跟我们东子在一起时，不知道的都以为这店是他乔之夏开的。一个女人那么爱出风头，早晚要野。秋秋多好啊，温柔又乖巧，谁看了独欢喜。你们就做吧。小乔在的时候，帮我们2年就开了3家店，更是帮着把几家店打理得井井有条。现在呢？你还有脸提乔之夏那贱人？要不是他，我们闺女会坐牢吗？要不是他，秋秋会伤了脸，需要卖掉1家店去治吗？这都是他害的。你以后别后悔就行。陈继东和王若秋刚进店里，就有人在外面对着他们指指点点。这就是那个老板在外面搞破鞋的店吧？这会儿破鞋都带回来了，他边上那个就是呢，以为多好看呢？不跟咱一样，2个眼睛1张嘴吗？他原先那个媳妇儿我见过，长得不赖的，这男人咋想的啊？那外头的事就是湘北。妈，这1周多以来的营业款就500块，怎么可能呢？这生意不好，我能有啥办法？人家路过不进来，我总不能硬给拽进来吧？东哥，你先别急，做生意急不来的，我会陪着你一起努力，一定都会好起来的。我就知道秋秋最好了，我要马上娶你回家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王若秋面对他的忽然求婚，藏起眼底的尴尬，愣了一下。这和我理想中的求婚场景差距也太大了吧？王若秋刚犹豫了一下，一转眸就在对面店铺门前看到一道熟悉的身影。上集说到，前夫哥正在和绿茶求婚，此时绿茶的情夫竟找了过来。东哥，结婚的事先不急，我还想先得到我爸妈的祝福呢。对，结婚是大事，应该让亲家母知道的。我妈说的对，秋秋你爸妈喜欢什么？要不我买些礼品上省城拜访一下吧。王若秋心不在焉的找了个借口，匆匆离开了店里。他来到服装街斜对面的小公园，上次被他从招待所窗台上推下去的男人正坐在凉椅上等着他。庄胜利，我钱都给你了，你怎么又来了？你放心，就你现在这张脸，我也看不上了。至于你给的那点钱，我交完医药费就没剩多少了。想要让我彻底从你和陈继东的生活里消失也不是不行，给我3000块，我们2清。怎么可能？我已经给了你2000，你不过是崴了脚，怎么会需要那么多钱？他当初向庄胜利撒娇，让他从省城过来接他，哪知道人没接走，就被一把推下窗台，还差点摔断腿。放心，这是最后一次，给我3000，我立马消失滚蛋，不然你知道的。要是陈继东那个蠢货知道你爸只是省城最普通的工人，你妈只是中学食堂里的打菜工，你还有过好几个相好，你说他还会要你吗？爹，你给我一点时间，我想办法，毕竟3000块可不是小数目。好，我就给你1周的时间。陈继东家里起码是个万元户，你可别跟我耍花招。乔之夏趁着店面装修的这段时间，他就继续去市里卖他的景阳菜。他带了2000斤番茄和2000斤白萝卜去了之前摆摊的市场。这次比之前顺利多了，刚把摊子摆上，就涌来了一大堆顾客抢着购买。你的萝卜降火去燥的效果显著，番茄不管是生吃还是凉拌，都出奇的美味，甚至完全可以当高档水果。才2个多小时的时间，他的菜就卖得差不多了。就在他准备转战下一个地方时，一位身穿西装的中年男人笑盈盈地站到了他面前。这位女同志，你好，我是永辉食品加工厂的采购经理，我姓王。汪经理，你好，请问有什么事吗？我们食品厂对你的景阳菜很感兴趣。上次我们厂长买了2个景阳番茄，发现你这个番茄的水分十分充足，很适合生产高质量的番茄酱。所以贵厂是想，不知道你手里有多少这种番茄？我们想收购一批，作为原材料加工一批酱料看看，如果销路可观，我们可以长期合作。你们想要多少？暂定5000斤，不知道价格方面有没有优惠？如果贵厂能在包装用料上标注为景阳番茄，我可以让利1毛。想必汪经理也看得见，我的景阳菜可不愁没市场。汪经理带乔之夏去了厂里的食堂，简单吃了顿午餐，然后和他谈起了合作事宜。他们是正规大厂，一切手续都需要走正规流程。严格说来是需要签署一份供应合同，并向乔之夏支付一笔定金的。但乔之夏暂时只是农户，没有正规公司背景，所以无法保证厂方权益，因此只能在货到后再支付全款。乔同志，我建议你可以考虑注册一家农业公司，这样对我们的后续合作以及乔同志将来的事业发展也更有帮助。也对，我不能摆一辈子地摊，也不会局限于一直靠开设门店挣钱。想要吸引更多优质大客户，就必须有自己的公司做门面。乔之夏和汪经理约定了15天后，由永辉食品厂自行派车去往他提供的地址拉货。他和汪经理告别后，就去了工商部门了解了一下注册公司需要的手续和资金。资金和手续都没有问题，他决定先将注册地址设在开设的门店那里。离开市里之前，
他给小侄女丫丫买了2斤鸡蛋糕，还有1包大白兔奶糖，决定要去镇上看看他们娘俩。乔之夏曾经听姐姐牢骚过2句，说她那个婆婆不是个省心的，不仅重男轻女，还最擅长挑拨姐姐和她儿子的关系。但那时姐姐和那男人感情还不错，那男人也愿意维护她，所以忍一忍日子也过得去。只是后来上辈子乔之夏化成灵魂后，亲眼看见那男人叫上她姐姐。那时候没人为姐姐撑腰，姐姐感觉生活无望，抱着丫丫一起跳了。刚到，就在门口看到一个熟悉的小身影，傻傻站在门外。就你生的这个赔钱货，还敢跟我家旭阳叫板？要不是旭阳对你还有点感情，他早不要你了。妈，你也是女人，为什么要当着丫丫的面说这些？女人也是分贵贱的，我是女人不错，我男人和儿子都有铁饭碗，可是你呢？就你娘家那破落户，离开我家旭阳就等着饿死吧。我娘家是穷，可是我爸妈正直磊落，对待感情忠诚，不会吃着碗里看着锅里。魏旭阳不过是跟人吃了2顿饭，你就疑心上了。我看你就是太闲了，才成天盯着自己男人裤裆底下那点破事儿。别说没有那回事，就是有，你也该反省你自己。谁让你生不出儿子的？你那妈就生不出儿子，该不是遗传吧？我家旭阳娶了你真是……姐，小姨。乔之夏大步上去，将丫丫抱了起来。丫丫，小姨来看你了。芝芝，今天怎么有空过来了？快进来坐。切打秋风的又来了。这也不怨何家会出言羞辱，因为何家在梁站做事，所以总能有办法弄到戏龙。乔家那些人也知道这一点，因此没少以乔初东娘家的名义来占便宜。阿姨，我爸妈已经和我爷爷奶奶还有三叔一家分家了，从今往后他们和我们再没关系，所以如果他们再上门打秋风，你们应该知道怎么做吧？咱爸妈和他们分家了，分了又怎么样？之前在我们家连吃带拿的那么多回，能讨回来不成？妈，想必阿姨手里是记了账的吧？他们拿了你们多少，我补给你们。你说什么？你这话当真？是的，去拿账本来算吧，算清楚以后，别再欺负我姐，她不欠你们的了。好好好。芝芝，姐，没事，能用钱解决的问题，还叫什么问题？林婆子戴上老花镜，开始拨算盘算账。她反复统计了3遍，最后算出他们一共拿走了80斤大米、36斤面粉、午餐肉罐头6盒、猪肉5斤、猪板油5斤、白糖1斤。面粉我就全当富强粉算，大米也当优质米，午餐肉就算2块1盒，猪肉和猪油都按市场最高价给你算，白糖也按1块钱1斤的天价算，一共是54块8毛，4舍5入给你55。姐，你现在带上丫丫跟我回家吧，爸妈也都想你们了。上一世，姐姐在婆家受尽屈辱虐待，感觉生活无望，抱着侄女丫丫一起跳了河。如今我重生归来，定要为姐姐撑腰，果断接上他们回娘家。妈，您是说乔之夏跑过来，把之前乔家从我们这里拿走的东西都折算成钱给你了？谁知道呢？不管他们了，既然乔家分家了，以后咱们也不要再管那2个老东西了。还有乔老三那一窝，他们娘俩啥时候回来？你惦记那2个赔钱货干什么？他们不在家正好，妈给你多弄点好吃的补补。你也趁机跟黄霞那丫头多接触接触。乔初东就生了个赔钱丫头，怎么行？咱们何家可不能绝后。妈，您说什么呢？我跟初东好好的，您想要孙子，大不了等计划生育不那么严了，我们再生一个就是。我只拿黄霞当妹妹，何况她才刚离婚。刚离婚怎么了？黄霞第1胎就生了儿子，这后面生的肯定又是儿子。何况黄霞那男人给她分了不少钱，你们结了婚，你还能吃亏不成？可是你别可是了，就听妈的。黄霞她离婚回来也没事可干，你把乔初东在供销社做营业员的活让出来给他吧。那怎么行？初东不会同意的。咱们家的事什么时候轮到他说不行了？就这么说定了，你去跟你表叔说一声就成了。何旭阳虽然对乔初东有感情，但他向来是个妈宝。行吧，让初东回家专门带孩子伺候你也行。另一边，姐妹俩在回去的路上，乔初东想到乔之夏给出去的55块，还在心疼不已。芝芝，我知道你是想给我撑腰，但一下子给出去那么多钱，这可是吃大亏了。姐，树活一层皮，人活一口气，我不能让你在婆家被他们瞧不起。以后再有矛盾，不要再忍气吞声，打不过你就回家告诉我，我去收拾他们。乔兴国夫妇在院子里，远远就瞧见自家2个闺女都回来了。外公，丫丫，快来让外公看看，长高没有？丫丫没有看到从前那个凶巴巴的老头子，这才大着胆子扑进了外公怀里。看看是谁回来啦，是我的乖孙孙哟。爸妈，我带丫丫回来看看你们，听芝芝说你们生病了，怎么一点消息都没告诉我？哎呀，没啥大事儿，你能把自己的日子过好，我们就放心了。快进屋再说。
姐，你陪爸妈坐一会儿，今天我来做晚饭。乔之夏从妈妈那里接过围裙，去了厨房。我也来帮忙烧锅吧。乔初冬见他一顿饭就把2斤肉全给做了，吓得忙阻止。干什么呢？下顿不过了。姐，你回家就敞开了吃吧，就你那肚子吃不垮咱家。芝芝，爸是不是在外面发财了？姐，我记得你上学那会儿算术成绩就特别优秀，连老师都说你要是做生意肯定不可能亏本。我想让你考个会计证，然后跟我一起做生意，你愿不愿意？什么？你要做生意？做什么生意？种田卖菜。呵呵，吓死我了。你不愿意就算了，我还想让你带着丫丫去市里帮我照看我的第1家店面呢。不是，你认真的？是真的，你妹妹要在市里开店了。吃饭的时候，丫丫的小爪子抓着一根猪大骨，啃得满嘴油，小脸上更是挂着满足的小表情。瞧这孩子的吃相，哪里像住在街上的人？慢点吃，乖乖，还多着呢。以后丫丫想吃肉了，就回来找姑姑，姑姑让丫丫肉吃到饱，好不好？谢谢姑姑。慢点吃，别噎着了。丫丫吃饱后就跑出去消食了。乔之夏向姐姐大致讲了讲自己目前的情况和对未来的计划。姐，我觉得女人无论何时都要先有自己安身立命的本事，只有这样才不会被男人看轻。你觉得呢？你说的很对，如果有条件，我很想改变自己，摆脱现在的无力。我会帮你的。那你呢？你也20了，以后真不找人了。姐，你说我是不是有病？我不想要男人，但是我又想生2个有血缘的孩子。丫丫哭着跑了回来，打断了姐妹俩的对话。怎么了，丫丫？怎么哭了？哥哥推我，奶奶骂我。姐妹俩听得云里雾里时，高家婶子过来了，她刚好目睹了丫丫刚才的经历。原来丫丫刚刚是跑去后面陈大翠的家门口，陈大翠家里正在吃饭，他那5岁的大孙子就端着饭碗出来逗弄丫丫，问丫丫馋不馋。丫丫说自己吃了肉一点儿也不馋。他的态度却惹恼了那小子，所以伸手就把丫丫给推倒了。陈大翠这时跑出来看清是丫丫后，就阴阳怪气的讽刺，骂他是乔家的小赔钱货，还说他外公家马上就要断顿了，小年纪还吹牛说谎，吃肉吃土还差不多。所以丫丫就哭着跑回来了。小乔了，现在全村人都在等着看你家的笑话呢，尤其是陈大翠成天和你那3婶子搅和在一起，到处宣扬，说你们那田里草都长不起来，更别说长菜了。就算那些菜长出来，也要烂在田里，还让村里人都不要借钱给你们，让你们自生自灭。乔之夏一点也不意外，但他现在不想解释太多，毕竟结果才是最好的证明。这些人想让他一家在烂泥里挣扎，他偏要活得比谁都风光。1周后，乔之夏位于市区的第1家景阳蔬果专卖店装修完成，这家店暂时由他亲自管理，等姐姐那边能抽身后就交给他管一阵，他自己则需要经常各地跑生意。目前除了管账和顾店的，他还需要帮他安排发货的管理人员。思来想去，他想到了舅舅家的大表哥。芝芝，你是说你在经营蔬菜生意，要我们钱华去帮你干活？是的，我想让表哥去帮我负责统筹发货这一块，闲暇时候就跟我一起去跑生意或者管理种植。夫妻俩对视一眼后，看向了在一旁沉默不语的李钱华。好，我会好好干的。乔之夏就知道他会同意的，于是十分正式的拿出了一份劳动合同递给他。当看到月薪200元时，他怔住。1个月200，你是不是写错了？多少？没有写错，就是200。虽然工资是不低，但是表哥要负责的事暂时很繁杂，等到后面一切都盘顺了之后，才会轻松一些。这200工资只是暂定，等到后面还会根据收益适当增长。1个月200还要涨？舅妈则是在满脸不可置信过后，又浮现出你那还要人不要的表情来。舅妈放心，有好机会，我肯定会先想着咱们自家人的。好好好。乔之夏和李钱华签好合同后，嘱咐他2天后正式上班，就先离开了。另一边的粮站大院，乔初冬回去时，正好撞见婆婆和何旭阳请了黄霞在家里吃午饭。我是不是回来的不是时候？回来了。你还知道回来啊？这一跑就是2天，我们还以为你找好野男人改嫁了呢。上集说到，乔初冬只是回了2天娘家，而她的绞食精婆婆和渣男老公竟就把绿茶请来了家里吃饭。家里来客了呀。嫂子你好啊，我过来坐坐，顺便尝尝阿姨的手艺。你跟丫丫快坐下吃饭吧，需要你快去给嫂子拿碗筷。可何旭阳却在林婆子的眼神威压下，坐着一动没动。你还不快去给黄霞倒杯茶？想到来者是客，乔初冬忍了，准备把背上昏昏欲睡的丫丫放去床上再出来。
可推门就见床上已经睡了一个2岁多的小男孩，这孩子正是黄霞的儿子。2个赔钱货别吵着小灯睡觉，男孩子要多吃多睡才能长得高，赶紧出来给人泡茶。乔初冬深呼口气，抱着丫丫出来，将她交给何旭阳后，转身去泡茶了。那个嫂子，我不喜欢喝头刀茶，太浓了，麻烦你帮我倒掉哦。乔初冬抓茶叶的手一顿，没有回应。初冬，你听见没有？把泡的第一遍倒掉，再重新加水。旭阳，跟嫂子说话要温柔一点，你这副指挥佣人的样子，嫂子会不开心的。他吃我儿子的，用我儿子的，生个丫头片子还能在家当皇后，他有什么不满意的？他还不开心？视频看到一半，提醒我该充电了。刚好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了这个120瓦快充充电器，充电速度快，还不伤机，一单不到9块9。我还买了好多数码用品，好用又便宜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买。现在刷到我视频的粉丝有福了，好东西我都提前给你挑好了，就在评论区先到先得哟。是啊，她就是个家庭妇女，泡个茶打杂都是她分内的事。你是客人，心安理得等着就行。哎呀，旭阳你别这么说，家庭妇女也能顶半边天呀。乔初冬泡好茶放到黄霞桌边后，刚要坐下，林婆子又指挥她去切2个苹果。黄霞亲热地挽住林婆子的胳膊甩了甩。阿姨，您怎么还记得我喜欢在饭后吃苹果呀？您真是太好了。阿姨就是喜欢你，要是你能跟老婆子我做一家人就好了。可惜喽，旭阳是个没福气的。所以你们是在等着我给黄霞腾位置，对吗？嫂子，这可是你误会了。我跟旭阳从小穿一条开裆裤长大，我们之间是纯洁的兄弟情谊，他都不拿我当女人的，你可别胡思乱想。够了，乔初冬，你瞎怀疑什么呢？一回来就给我们甩脸子，这个家是容不下你们是吗？丫丫吓得一激灵，忙从爸爸腿上跳下去，跑到妈妈身边，牢牢圈住了妈妈的腿。我就说了，这山沟沟里出来的人小家子气，你瞧瞧没冤枉他吧？自己一跑就是2天，男人不管，婆婆不管，哪里像个做人媳妇的？乔初冬不想跟这对母子多费唇舌，抱起丫丫进屋了。嫂子生气了，需要你快去哄哄吧，我还是先走了。哄啥哄？我看就是打得少了。以前的媳妇哪个敢这样跟自己男人甩脸子？他这就是被惯的，你再惯下去，他早晚得爬你头上拉屎撒尿。阿姨，您别这么说，嫂子她带孩子也很辛苦的，有点小脾气也很正常啊。她跟我不一样，我大大咧咧惯了。嘿，生了一个不值钱的赔钱货，还蹬鼻子上脸了，真当自己多了不起呢？能过就过，不能过就带着小赔钱货滚出我何家。妈，您少说2句吧。何旭阳，老娘今天就告诉你，你要是再不给我狠狠收拾你那媳妇儿，老娘就到大街上去贴大字报，骂你们不孝顺，让你们被戳脊梁骨。妈，您能别闹了吗？你打不打他？你今儿不打你媳妇儿，我就敢出去叫人批斗你们。嫂子，你快出来吧，给阿姨道个歉就好了，不要让他们母子因为你离了心才是。黄霞话音刚落，乔初冬打开门，独自出来了。他神色疲倦，来到何旭阳面前。我不用你为难，我收拾好东西，马上就带丫丫走。我去供销社住。供销社你不用去了，我已经跟表叔说好了，让黄霞代替你，以后你就专门在家带好丫丫，伺候好我妈就行。你说什么？你为什么都不跟我商量一下就把我的？跟你商量什么？你也配？我走就是了，我给你们腾地方。何旭阳，我当初真是瞎了眼。视频看到一半，提醒我该充电了。刚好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了这个120瓦快充充电器，充电速度快，还不伤机，一单不到9块9。我还买了好多数码用品，好用又便宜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买。现在刷到我视频的粉丝有福了，好东西我都提前给你挑好了，就在评论区先到先得哟。你说什么？你要走？别告诉我你要回你那个娘家。你爸妈现在虽然分出去了，但是那破屋子有你和丫丫落脚的地儿吗？既然你这么瞧不起我娘家，又为什么要跟我结婚呢？你娘家是你娘家。算了，不重要了。你要是想娶黄霞，就通知我回来办离婚，我只要丫丫。等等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就这么盼着跟我离婚？这些年你吃我的住我的，离开我你带着丫丫去讨饭吗？我就是去要饭，也绝对不会要到你家门前。或许是乔之夏给林婆子的那55块给了乔初冬勇气，他婚后第一次如此硬气的跟这个男人说话。何旭阳见他真的要走，这才有点慌了，即刻就要追上去，却被林婆子拦住。他要滚就滚，滚回他那又脏又臭的乡下去吃糠咽菜，滚了就永远别回来。妈，您别再说了，他就是被你惯的，你晾他2天看看，等他受不了自然要回来的，等到时候再收拾他。乔初冬简单收拾了几件丫丫的衣服，母女俩很快就离开了何家。有本事跑了就别再回来。黄霞一脸为难的劝了2句，又一直喊着要走，可是直到乔初冬母女都走了，她也还在原地没动。何旭阳见她竟然真走了，气得饭都不吃了，起身回了房间，拴上了门。旭阳就是被那赔钱货气的，他其实更在乎你。乔初冬抱着丫丫回到娘家时，
乔兴国夫妇都很讶异，连连问他是不是出了什么事。乔初冬只说决定了要跟妹妹一起去市里，所以就回来了。倒是乔之夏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，于是晚上睡觉时问起他是不是跟何旭阳吵架了。乔初冬将在婆家发生的事告诉了他。乔之夏听后气得恨不能马上跑去何家掀了那对母子的天灵盖，重生80年代我用灵泉水种出来的蔬菜，打脸了全村人。因为他们发现才栽种不过10几天的菜苗居然就已经成熟了，而且看那葱葱郁郁的个头，哪有半分地产田的贫瘠样子，这根本就是大丰收了呀。他家这田里的菜咋长得这肥嫩呢？和汪经理约定的收获日期就是今天，为了保证新鲜，他这次请了包括高婶在内的几名村民，天刚亮就下田帮忙采收番茄，并另外请了4个壮劳力帮忙搬运到村口。表哥李前华则负责上称记账。乔家老头子和乔老三一家更是像看傻子一样看着乔之夏一群人，真是手里有个几百块就烧得慌，就他这些东西还想能卖出钱来，肯定工钱都不够付。乔老头子说着，嫌弃的转身就走了。他们这些东西要实在卖不掉，咱大伙儿就帮忙拖回去喂猪，谁让咱们是乡里乡亲的呢？哈哈哈，要不咋说女儿都是赔钱货呢？这乔家丫头就是活例子啊，所以还是得生儿子才行。就在一群人的哄笑声此起彼伏时，大路上响起一阵由远及近的气风。走了一半的乔老头停下脚步回头看去，就见一辆东风卡车开了过来。车子停稳后，自驾上的汪经理跳了下来。乔之夏这时正好从田里过来，两人礼貌地握了手，他亲自带汪经理验货。乔老板很有做大做强的潜力啊。乔之夏接过李前华递过来的记账本，莞尔道：“这里每筐是150斤，放心，筐子和纸板的重量都没计算在内。您看还需不需要现场付称？”不用了，做生意讲究的就是诚信为本。乔老板想要走得远，自然不会在秤上占小便宜。行，那就等汪经理带回厂里后再自行付称，到时候有什么问题可以找我。好的，希望我们后面还有很多机会合作。汪经理说完，将一个黑色手提包递给了乔之夏。这里面是货款，一共4500块，乔老板当面清点一下吧。好，汪经理不嫌弃的话，就到我家院里喝口茶。请。乔之夏离开之前，让李前华监督几名村民将货搬上车。他们前脚刚走，后面看热闹的村民就全都炸开了锅。那人刚才说给了多少钱来着？好像是4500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就这些个番茄，他卖4500，就这东西1斤能卖上2毛，是顶了天了。他这是卖多少1斤呀？他这绝对不止2毛1斤，起码得1块了。买番茄那男人该不会跟乔之夏有一腿吧？不然能花这高价买他的番茄？陈大嘴，你少说几句，别搞得跟你亲眼见过似的。说这种话传进人乔家人耳朵里，当心人家拿钱砸死你。呸！乔家有钱关你们屁事？你们就互上了。你看他一下子就到手几千块，可给他搬货的、采收的，一人才给15块，这么小家子气，换了我不给200一天，我才不给他干呢。这时，乔家老头子反应过来后，忙拉上乔老三往乔兴国家去了。那可是4000多块，这都是咱老乔家的钱，别让那赔钱货把钱吐出来。村口这边，正在搬货的人听了陈大翠的挑唆后，似乎也觉得乔之夏的工钱给的太低，不合理。于是有人带头找管事的李前华，要求涨到50块，不然他们就不搬了。你们知道城里厂职工一天挣多少吗？他们挣多少关我们啥事啊？他们平均一天挣3块工资，就算是技术骨干，一天也不会超过8块。可是你们只在这里搬运3个小时不到的货，就挣15块，你们觉得吃亏了？喂，你们干不干？不干让我们来，我们不要15，给10块8块就成。你们要是觉得吃亏就别干了，我们不缺人。我们干，谁说我们不干了？快搬！乔之夏将钱清点完成，确认无误后，再才和汪经理握手告别。送走汪经理后没2分钟，乔家老头子就带着儿子孙子找上门要钱了。乔之夏，快把我乔家的钱拿出来！哼，什么叫你乔家的钱？年纪一大把了，劝你要点脸。你刚收了4000块，那钱是我乔家的，你一个赔钱货，凭啥管着我家的钱？凭啥？老爷子，你是不是忘了我们早分家了？分家了，我也是你老子他爹，他就该拿钱孝顺老子。你是他闺女，他没钱孝敬，就该你做闺女的拿钱。乔之夏一个眼神都懒得点那老登，转头对李爱珍说：“妈，去叫陈支书过来，记得把那份之前分家时签的协议带过来。”陈支书匆匆赶来时，也不惯着他，上去就冷着脸训斥道：“你就少倚老卖老了。当初分家的时候，你家老大可是1分钱都没要你们的。这会儿见人家挣了钱，就上门厚着脸来讨了，没有这好的事。我可是他老子，他给钱我养老就是应该的。
哼，你们当时可是签了分家书的，上面清清楚楚写了分家时他们不要你1分，将来你除了生病和丧葬外，也不要他们1分钱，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上头还有你的拇指印呢。乔老头顿时一噎，他那时是认定了这家赔钱货没有啥前途了，这才断尾求生，哪知道这一段竟然把脑瓜子给断了呀！闻讯赶来看热闹的村民也七嘴八舌议论起来，任凭乔老头多贪婪，也还是要老脸的，见实在不占理，只能先带着乔老三父子灰溜溜撤了。你别想独吞我们的钱，爷爷说了，你个赔钱货挣的钱都是我们的。趁我没发火，赶紧滚！有空让老头子把你们挂起来甩一甩，脑子里的水满了，再不到当心把自己淹死。重生80年代，我靠卖灵泉水种出来的蔬菜收钱收到了手软，于是又打算承包一座荒山来加大种植面积。陈支书，咱们村子南边那座荒山还没人承包吧？我想包过来搞种植。你想承包村里那座荒山？是啊，那荒山与其荒着长草，还不如交给我来种树，这样还能拉动整个村里的经济，甚至可以帮咱们村子早日摘掉贫困帽子，也不一定。你有这份心，有这个本事，自然是好事。那我跟乡里说一说，看看要啥手续。好，我等您答复。乔之夏把汪经理要的货发出去后，又让人把田里的萝卜、白菜和生菜都采收了，再种上其他的菜苗。系统检测到宿主收获番茄2万斤，白萝卜12000斤，大白菜1万斤，生菜8000斤，累计积分加5000，体力值加50，空间灵泉成功升级到2级，储存空间增加至100吨，宿主可以种植水果了哟。乔之夏心中欢喜，升级的正是时候。他原本打算用荒山先种红薯，现在可以直接种果树了。乔初东接到货就立刻安排了上架，虽然目前的货品还不够齐全，但是胜在量大新鲜，且卖相和口感都无可挑剔。第二天正是营业时，乔之夏点了一挂鞭，鞭炮刚炸完，店里就涌入了一大群顾客。乔之夏也亲自下场帮忙，加上她们姐妹一起，共4名店员立刻忙开了。为了防止忙中出错，乔初东专门负责算账收钱，乔之夏和另一名店员负责上秤，还有1名店员就负责补货。这一忙就是3个多小时，然后一整天都陆陆续续有人进店。今天拉过来的2大车菜，一天时间卖掉了1大半。晚上一算账，好家伙，营业额竟然高达6800多块。乔初东靠在椅背上，只感觉像做梦。姐，今天辛苦了，我一会儿请你下馆子。乔之夏趁着晚上给苏老板送货时，顺便带姐姐去吃顿好的。吃饭时，乔初东想起乔之夏对何旭阳的反感，就问了一句：芝芝，你是不是很不喜欢你姐夫？不是不喜欢，是很讨厌。对不起啊，我也不知道自己当初为什么就要非他不可的。干嘛跟我说对不起？跟他过日子的人是你啊，姐。我觉得何旭阳有暴力倾向，我怕你在他那里吃亏，跟他分了，咱们另外找吧。虽然乔初东目前还没有遭受过那个狗男人的家暴，可他还是想提醒姐姐。傻丫头，胡说什么呢？你当离婚结婚是扮家家酒呢？反正他不是好人，他那个妈也讨人厌，何家就不是正常人带的。放心，说不定不用我提离婚，他就主动不要我们母女了呢。为什么？难道他外头有人了？目前应该还没有吧，但可能快了。姐，你别为不值得的人费神，只有钱和知识永远不会背叛自己。我们先挣钱，男人将来随便挑。隔天，乔之夏刚去菜田里巡视了一圈回来，远远就听到老太太那桩可怜的哭声。兴国呀，你爸这病来得及医院，说是肚子里长了啥瘤子，做手术要1000多，还要吃药啥的，至少要2000块呀。不等乔兴国说话，乔之夏就快步走了过去。要钱可以，既然之前承诺了承担1半医药费，自然就该给。拿正规医院的诊断证明、住院病历和付费发票来拿钱。啥？那是啥东西？回去问三叔就行了。他能想到让老头子装病骗钱，就该把假手续做到位。先说清楚，必须要正规医院盖章的才行。我还要去医院核实才会给钱。老太太当时就不乐意了，一拍大腿往地上一坐，就撒起泼来。天爷哟，我咋这样命苦呀？这不孝儿孙，该当天打雷劈呀！有了钱连亲爹都不管，我上哪儿说理去呀？妈，你……乔兴国刚要说什么，却被乔之夏一道眼神制止。老太太，你再大点声嚎，最好让老天爷听见，也好收了那些丧尽天良的活畜生，劈死那些干亏心事的黑心肝才好。正在这时，陈支书过来了，还没走近就朝老太太嚎了一嗓子。乔家老姐姐，你也是半只脚入土的人了，还跟你那无耻小辈一起瞎胡闹。你们商量装病骗钱的时候，也不知道关好窗子，都被人听了去了，还在这儿丢人现眼呢。陈支书的话无疑像是个响亮的巴掌，甩得老太太脸上一阵发烫。一时间，她坐地上言也不是，不言也不是。陈支书，您跟乡里说好了吗？那荒山怎么承包？陈支书笑了笑，把手里的山地承包合同递给他。
那山可以包，1年的承包费要600，最少要包30年。你看看，我包了。好，你要是想好了，又有那个实力，那就把合同签了。后面有啥问题可以随时找我。我先看看合同。乔之夏仔细审视了一下合同，上面对承包人如何开发这座山没有过分的约束，600多亩的山头可以任由他自由发挥。妈，把我的笔拿来。芝芝，咱真的要包那荒山啊？就听芝芝的吧。好吧，那就试一试吧。一家人很快做好了决定，倒是一旁的老太太瞬间不淡定了，于是赶忙的爬起来跑回家叫他那老头子过来。老太太前脚刚跑，乔之夏就和陈支书签好了合同，钱款也当面点清了。好了，那山林就交给你了，好好干，咱们村说不定还真的指着你脱贫呢。我会的。等乔家老头和乔老三风风火火赶过来时，陈支书早带着钱走远了。你这败家的贱货，手里竟然偷偷攒了那多钱，不拿来孝敬长辈就算了，还拿出去买那鸟不拉屎的荒山，老子今儿非打死你个赔钱货！老头子举起烟杆子就冲着乔之夏来了。乔兴国两口子面露紧张，就要上去阻拦。乔之夏却是一点也不慌，抬手一抓就把老头子的烟杆子夺了过去，然后当着众人的面轻轻一掰。众人愕然瞠目之际，乔之夏走向立在屋檐下的大冬瓜，猛地抬手给他们表演了一个老瓜开花。爸，我们先回家吃饭吧。乔之夏看着父子俩落荒而逃的背影消失在了视线中，这才猛抽一口气。妈呀，疼死我了！